叮咚，小伙伴们好，欢迎来到凡凡爱 share， 凡凡爱分享。我是这个英语干货铺的老板娘，我的名字叫凡凡，我住在美国，在美国教英文。那今天呢，想跟大家做一个就是这种答疑解惑、你问我答性质的关于语音方面的视频。我最近呢收集了几个我觉得比较具有代表性的，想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如果这个视频能帮到其他的朋友，我也会非常开心。那在做视频之前呢，我已经把这几个小伙伴的问题还有我的答案以笔记的形式记了下来，那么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问题，凡凡，我最近有一个困扰的问题一直得不到解决，想问一下，我的音的音标都已经学完了，但是单个音标会读，放在单子里面却不会拼读，我应该怎么办呢？那么就这个情况，我认为你现在最大需要去提高的地方就是这个节奏感，也就是 sense of rhythm。 你现在虽然会读单个的音标，但是可能这些音标放到单词当中怎么样去重读弱读，怎么样拉长这个音长和收短，这些方面的节奏感的知识掌握的不好，而且你练习不够。所以我首先建议你去看我前两期关于这个节奏感的视频，一个是知识性的讲解，那么另外一个是练习篇，希望这两个视频能够帮到你去入门掌握这些基本的知识。之后呢，我再建议你就是去查单词，那么现在很多查单词的这个网站都有这个单词读音的这个音频，所以我建议你去跟这些音频跟读，结合我这两期关于节奏感的视频的知识，去培养你自己的这种 sense of rhythm。那我在这里呢，非常真诚地呼吁所有的小伙伴，如果你现在刚刚起步开始学这个英语，甚至是学这个英语的音标、学发音、学单词的拼读，请一定尽你最大的可能、你的能力去保证你的发音还有你的这个重读弱读单词的这个读音是对的。因为当你把单词读好，这个基础打好之后，你才有能力把一个一个小单词组成一个词组，组成一个句子。那么等到我们在念句子的时候呢，还会有句子当中的这种重读弱读，还有句子本身的节奏感、断句、语调等等。所以这个基础希望大家一定要打好。好了，现在我们来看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凡凡你好，我对 with 这个单词的发音有点迷惑，它后面的 th 不是咬舌的吗？怎么听很多 native speakers 感觉他们是 s 的音呢？每当 with 和这个 the 连在一起读的时候，我就发不出来了，希望能够得到解答，谢谢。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呢，我的笔记一共写了三点。第一点就是with 这个介词当中这个 th，它其实是一个浊辅音，就是把这个舌尖稍微伸出牙齿缝，然后呢让气体在你这个舌头和牙齿这个地方震动，稍微憋一下气。我的技巧就是憋一下气，顿住那个音之后呢，这个音一震动就是这个浊辅音。试一下 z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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所以说这个单词的正确念法就是 with with with。但是一定要知道，就是我带大家念每一个单词的时候，都是在比较清晰饱满的去念这个单词。但你知道我们在平常说话的时候，不管是说我们自己中国人还是老外，我们经常说话会比较这种含糊，所以这个时候可能你听到这个 with 的发音是非常微弱的。但是我可以保证跟你说，它绝对不是 with 的这个发音。虽然你觉得你听的时候觉得感觉像是一个音，但其实 native speakers 能非常清晰地听出这两个音的区别。我来念一下这个正确的发音，就是 with with with。 你能感觉到有一个微弱的震动，然后这个舌尖是伸出来的，但是这个 s 这个音呢，舌头是不伸出来的，它是舌尖放在牙齿的后面。我来念一下这个错误的音，就是 withwith， 正确的 with， 错误的 with。 可能是因为他们念得快，所以给你造成了这种听力上的困扰。当你自己的这个语音语感好了之后，你听就能更容易听清楚。好了，我们先来说第三点。那么这个 with 加上这个定冠词 the， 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技巧，就是辅音加辅音的连读，要把其中一个音，也就是前面这个音省掉，然后呢直接念 with a with awith a 就好了，也就是把 with 这个单词当中这个 th 这个辅音给完全省掉，然后直接连到下一个 the 就可以了。好了，为了更好的给你提供这种语感的感觉，下面我来放一个片段。那么这个片段还是来自我上一期视频当中一个非常有名的女演员 Jessica Chastain 的一个访谈片段，我们听一下她说了这么一句话。It's tough because
Of course, I read the novel, you know, many times. I assume you started there, didn't you? Yeah, I did. Well, I started with the play first. Oh, really? Yeah, and then after, when it was... 好了，刚才这句话他念得特别快。他说 I started with the play first. 特别特别快。如果你刚开始接触发音啊、语调啊、练听力啊，你会说他说的什么我什么都没听懂，请你一定不要感到灰心，是因为你现在还处于这种比较慢慢的练习、慢慢的发音、清晰的发音的这么一个练习阶段。但是你知道话说流利了之后一定会有出现这种弱读、重读、省音、顿音、断句等等各方面的一些语音现象。那么你现在在自己的这个语音这种语感上还没有非常好的建立起这种感觉，也就导致了你的听力上是不能在第一时间抓住这种语感的。所以我觉得你要想让你的听力好，你个人的口语就一定要提高，你的口语好了之后，你的语感好了才能更好的捕捉到这个听力的信息。所以刚才这句话他把这个词组念得特别快， with a play firstWith a play first， 他并没有念 with the play first， 这样念非常非常的机械，很痛苦，对吧？这句话就念成了 I started with the play first， 非常非常快。好，我们进行到第三个问题，这个问题是小姐姐，我读英语句子的时候，总是觉得每个单词要读得很清楚，然后就发现断句非常奇怪，不像一句话，可是又不知道怎么改，你能给点建议吗？我认为就是你现在特别想把每一个单词念清楚，但是当你把每一个单词念清楚的时候呢，就会让你的这个念的过程当中显得比较有机械性，所以我觉得你现在还处于一种学习的阶段，你还不够流利。那么刚才我说了嘛，上一个问题提到了，你之所以能念得流利，就是因为你会比较熟练的去自然的运用很多语音的一些语感现象，比方说重读、弱读、省音、顿音等等的，所以你现在还处于这种练习的阶段，也就导致了你为什么不能很自然地把这些单词念出来。在英语口语方面呢，其实我们知道元音是经常被去重读的，在这个重读音节当中，然后呢，元音对于这个意思的表达都是起到了很大关键的作用。所以说我们在学元音的时候要花很大的功夫，但是请大家一定不要忽视辅音，这个辅音的作用是非常非常大的。你之所以现在句子念得不流利，念得很卡顿，你知道为什么会卡顿吗？就是因为你想把每一个辅音都念得很清楚，这个就导致了为什么你的句子会非常顿。比方说刚才我说的那句话 I started with the play first， 你如果这样念的话，你是不可能念得流利的，是吧？所以你需要把一些辅音能顿的就顿，能省的就省，能连的就连，这个时候呢也是需要一些语音技巧的。那下面呢，我给大家来出这么一个小练习的片段，看一看这个开场白如果你去熟练的去念的话，应该怎么样去念呢？句子呢是我听到很多 YouTubers 在做这个美妆啊时尚视频的时候经常会出现的一个开场白，所以呢我也把它运用到了我的视频当中。你用这个自然的表达去说的话应该是这样子的。 Hey guys, welcome back. Today I thought I would do a Q&A video to answer some questions that I've collected from you guys. 刚才我在念的时候就是这种一下念出来了，如果你要把每一个辅音都念出来很清晰的话，会显得非常卡顿。比方说 Hey guys, welcome back. Today I thought I would do a Q&A video to answer some questions that I have collected from you. 所以你在念的过程当中需要进行一些的省音和顿音，比方说 Hey guys, today I thought， 这个时候其实很多 native speakers 都会把这个T 字母 T 去顿掉，这个叫吞音，但是并不会把它省掉，是这样顿一下。Today I thought， 它会这样去念 ，I would， 它甚至会念 I would do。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把这个 would 这个的去省掉，就是 Today I thought I would do，I would do。大家听到了吗？就这个时候其实都是有需要一些辅音的发音的技巧的。还有比方说 ，to answer some questions that have。非常快，首先是这个 that 做了这个弱读，就是 that， 然后呢 that I 是一个连读， that of 是一个 that I have 这么一个快速的连读。你真的需要去张开嘴巴去说，然后去听他们去说，然后你再去练，
大量练习才可以。所以我现在其实口语还需要更好的去努力去提高，但是我的口语现在这个水平也是经过大量的练习，加上在美国住了这么多年，听了这么多 native speakers 的音频，学了之后才是这种水平。所以请大家一定放心，只要你努力就一定会有提高。第四个问题呢，是一个关于一个非常小的语音点，但是我认为这个问题问得太好了，而且我觉得非常非常值得讨论。今天由于时长的关系，我会在视频当中简短的解释一下。那么如果你觉得这个语音现象很有意思的话，你想听到进一步的解释，没有关系，我已经做了这个 research， 而且我已经收集了一些音频资源，我会再单独做另外一个视频专门讨论一下这个语音现象。那么这个问题就是凡凡求问这个不定冠词 a 的发音，有些时候是听到 a， 有些时候听到的是 a， 还有包括这个定冠词 the 的发音也是。我之前听到的就是当 the 和下一个单词是以元音开头的时候呢，这个定冠词 the 要念成 the。但是我发现很多英国博主他们的视频里面经常是念 the， 即使后面这个单词的这个开头不是元音，他们也会念 the。 请问这个是怎么回事？我在国外待了这么多年，我发现这个 a the and the 的发音是有一定的规律的。首先我们知道就是不定冠词 a 和这个定冠词the， 他们平时普通的发音是这样子的，但是当他们遇到下一个单词是以元音开头的时候，这个 a 就要念成 an。 比方说 an apple， an orange。 再比方说这个定冠词 the 就要念 the， 比方说 the apple， the orange。 这个我们都知道，在英语的日常口语当中，如果说你要想去专门特指某一个东西，而且这个东西对于你和说话的对方是非常的 unique， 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个东西就是一个 unique referent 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用这个 the 来去放在这个单词的前面。我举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家旁边有一个狗公园，然后呢我经常看到一个奶白色的这个拉布拉多，我特别特别喜欢它，然后它和它的主人经常就是到我们家那个狗公园去，我就把这个狗狗叫做大白，然后呢神秘人也知道。然后有一天呢，我看到了大白非常非常激动，因为我很喜欢他，虽然我没跟他没有打过招呼，也没认识那个主人，我就回来跟神秘人说 Oh I saw 大白 today。 神秘人没有回答，我就说你听到我说话了吗？神秘人觉得说啊，我知道了，你就看到一个大白的那个白色的拉布拉多呗。我说不是不是，是那个大白。我当时想说那个大白的时候，我就用了这个表达方式，就是 the 大白。在这个情境当中呢，神秘人和我都知道，当我说 the 大白的时候，我就是特指我们经常见到的那个拉布拉多，那么那个就是我们的 unique referent。 那么在这个情况下，我就会用 the 而不是 the 来强调。所以说当这个 the 念成 the 的时候，不仅是说下边这个单词后边跟了元音，有些时候也是根据这个说者的意思，对某一个事物进行特指的强调的时候，就可以说 the。 这个呢就和是不是元音没有什么关系了。还有当我发现就是当这个 native speakers 他们进行这个停顿思考，在想哎呦我要去我要干什么我要拿什么东西的时候，也经常会把这个 a 和这个 the 念成就是他们的这种 a and the 的现象。好了，小伙伴们，这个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我解答了问问题朋友的疑惑，也希望看视频的你们学到了一些有意思的小知识吧。那今天这个视频就做到这里，我们下一期见吧。